大家好，我是阿福，我又出现了。距离上一次出现的时间好像是若干年前啊，之前发过一张个人专辑，在电视上看到这个节目之后，一直想鼓起勇气来参加，因为我之前的唱片是发行完后一个月就去当兵了，所以对我来讲，发唱片这件事情，有些遗憾。那我准备在这一次的比赛中，希望有机会可以再度去完成我的这个梦想。谢谢。我不管爱落向何处，我只求今生今世共度，天一光。残灯已尽，夜黑人模糊，这一生因为爱你才清楚。